我是索你命的青州冤魂。王爷是想让我指认东宫？咬死了东宫，你就能活。事到如今，还觉得你的主子会来救你啊？即便奴才帮了王爷，看来也是死路一条啊。这个眼熟吗？是死是活，你自己选。若梅，欺负是为公，与你同游是为私，这份私心贵妃娘娘看出来，我不相信你看不出。我的太子妃从来都只有你。你受伤了，你明知道那里有埋伏，为何总因为不相干的事而让自己置于险境？月琴公子他不是不相干的人，他对我有恩，我报恩不影响报仇。要么跟着你的公子报恩，要么跟着本王报仇，你只能选一个。公子，公子，舒墨他公子呢？公子回来之后便把自己关在屋里，谁也不见。我没能护住你，我甚至我连个一簪花都丢不好。